Hello， 大家好，这是一台戴尔的笔记本，型号是 N4110。客户描述的故障呢是在家里面收不到无线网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机器的一个故障。我们打开之后呢，搜索无线网，结果发现只搜索到一个无线网，而且信号的话只有2格。那他搜的这个无线网呢，就是我这边的无线网。他在家的话说收不到无线网的原因，就是有可能就是说他这个电脑离他家的那个路由器有可能隔一堵墙或者什么的，他就收不到了。但是我现在放的这个路由器呢，就是我自己的路由器的，就在这个电脑的一个头上，但是呢，它还只收到2格信号，还不是满格。碰到这个问题，我们应该怎么去解决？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先拆机，因为它这个戴尔的这个机器，这个无线网卡的话是在这个机器的最里面的，我们要把机器拆掉才能看到的那个无线网卡的。第一步的话，我们还是先断电，把电池抠下来。然后呢，我们就开始拆后壳上面的所有螺丝。我们先把这个小盖子上面这个螺丝拆下来之后，我们这个小盖子往上面一翘，它就可以拿下来。然后的话，我们再来拆光驱，拿下来这个小盖子之后，这边有一个锁光驱的这个螺丝，我们把这个螺丝打掉之后，我们往外一抽这个光驱的话，这个光驱就可以拿下来。接着就是我们把所有能看到的螺丝全部跟它拆下来。拆完后壳上面的所有螺丝之后，我们把盖子打开，这时候我们就要拆键盘。拆键盘的话，我们可以用一个这个薄的这个东西，我现在的话就是用了一个1字螺丝刀，或者有刀片的话，我们可以准备一个刀片，那样的话更好撬。我们插到这个孔里面，我们只要往里面一插，往上一撬，这个键盘都可以拿下来。然后主板上面的排线，所有的排线把它全部那个盖子打开，然后它这个排线就可以抽下来。拿掉排线之后，我们现在就开始来撬它这个 C 壳。撬 C 壳的话，我们先用我们的指甲撬它一个缝，然后再把这个螺丝刀插到里面，或者把刀片插到里面。我们只要轻轻的顺着它的劲儿往这样慢慢的往这样撬着往上抬就行了。结果我们撬着撬着，结果发现这边撬不动了。那这时候我们就要检查一下，是不是说我们后壳上面的螺丝没有打完。这时候我们就需要把后壳再重新翻过来检查一下这个螺丝。我们看到这个电池底下有2个螺丝，刚才我们忘记打了。这时候我们只需要把这2个螺丝拿下来之后，然后我们再来撬它的 C 壳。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 C 壳的话很轻松的就可以拿下来。然后的话，现在就是 C 壳拆下来之后，这时候我们就能看到它这个无线网卡了。结果我们发现它这个无线网卡的这2根天线根本就没有插到这个无线网卡上面，所以才会导致的信号那么弱，收不到无线网。这时候呢，我们只需要把这2根天线重新装回这个无线网卡就可以。它这边我们看到有黑有白，它这个上面是有标志的，黑的插到黑的上面，然后白的插到白的上面，这个是不能搞反了，搞反的话它信号还是会弱的。所以说我们插这个无线网卡线的时候要小心一点，一定要对准了再往上面按，要不然的话就会把这个接口就会搞坏的。这时候我们把天线装好之后，我们只需要把机器重新拼装回去就可以了。给我一点时间，让我把机器装好。装机的话需要注意的就是说，千万别把螺丝搞长了，把螺丝搞错了，那样的话就会把机器打穿的。然后机器的装机顺序呢，就是从后往前装。我们拆的时候是先拆的什么，就是最后装什么，这就是我们一个装机的一个顺序。等我们把机器安装好之后，我们再次来插电开机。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无线网信号的话可以搜出来好多的。我们再往下拉一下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已经搜出来这么多信号，往下面还有好多呢。我们看到好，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边，感谢大家的观看。